们先看一下灯头哈。嗯。灯头。其实就是类似以前那种电视购物嘛，反正向别人展示一下。我还没细看呢。内置激光最大输出小于1毫瓦，你看它就有写小于1毫瓦。OK。它有 QC Past。有标。看下这个位置。这个位置就很不容易水进去，它是盖上去这种。这地方有那个打了防水胶。这就是这个灯头。这个线长总共是6米，6米就是6 meter。6米。其实后面我们可以加一些小文字的。这个电源适配器呢，对，这就是我刚才讲的那个2安的启动的时候它会很快。还有一些认证。这是120伏了。美国的嘛，对，美国不是110吗？110、120是一样的。它有时候就这样写。有的还写100的，也有 L 认证、FCC 认证。对，反正这都是美国必须的。这个卡槽，别人就设计的很好，你看。看再缺了一半，看正好卡到这个位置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小凸点。就这样子，可能拍不到。没事，看得到。然后这样卡进去以后，就卡得很稳了。这边可以卡住，这边也可以卡住，2道卡住，然后就不会动了。上去以后可能会脱开了，它有一个这个东西，就把它固定紧了。那我就插上了哈。还有遥控器也介绍说明书。那演示它不是里面有那个防绝的吗？你要把它抽开。对。这是你刚才那个吗？绝缘垫片在哪里？有吗？有。你能看到？看。对，绝缘垫片。拿掉。装上。现在要介绍功能吗？这些？可以稍微摆我照样就行。就红色、绿色、blue、蓝色、flash。对，闪烁。这个是定时的打开。定时关闭。2468是定时的时间。我先插上试一下。线好像。先不用拆开，就演示一下效果就行。直接照到地上去。他写的是这家的供应商是什么？他写的是110，但是它是宽电压。因为美国的电压只是110嘛，所以它上面指标了110。你看这个位置好，我正好控这个，能看到我这个控的吗？看得到。现在是红绿嘛，然后按一下红色，它红色就灭了，它只有绿色。然后我再按一下红色，红色就开了。然后我按一下绿色，绿色关掉。